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每年到这个时候，都会有很多的人容易感冒、咳嗽，因为天气的多变，尤其是我自己，每年这个时候都会感冒，感冒后就会咳嗽，咳很久，所以我特别怕感冒。但是我不是干咳，是因为不会吐痰，所以才会咳嗽。自从感染新冠之后，每年到这个时候都会咳嗽，每次都会咳好久好久，都安静不下来。虽然这种事情不可控，但真的不想影响别人。试过憋咳，每次憋得老泪纵横，嗓子痒死了，恨不得伸手进去抓痒。每次感冒后咳嗽真的太绝望了，特别是晚上躺在床上，咳也咳不上来，真的太痛苦了。偶然的机会，在小区里遇到一个老奶奶，她听到我咳，告诉了我一个好方法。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回家我就直接做来吃了。就喝了一次，咳嗽就停止了，嗓子也舒服了，气也顺畅了很多。这个方法真的特别的管用，今天就把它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一块生姜，生姜要选择老姜，带泥巴的这种，我们要用刷子多刷洗几遍，把它彻底刷洗干净。生姜除了能够烹饪美食，它还是一款重要的中药材。生姜具有很强的抗病毒和抗菌的作用，可以对抗多种引起感冒的疾病原体，如流感病毒、呼吸道合胞病毒、肺炎链球菌等。生姜还具有很好的发汗解表的作用，能够通过促进血液循环，加速体内新陈代谢，帮助排出体内寒邪和毒素，从而降低体温，缓解发热的症状。它还具有非常好的温肺止咳的作用，能够通过刺激呼吸道的分泌，润滑喉咙，抑制咳嗽反射，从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很多人感冒的时候都会有头痛或者鼻塞的症状，适量的吃一些生姜能够缓解头痛和喉咙痛的症状，所以在日常生活中适量的喝一些姜汤是可以预防和治疗感冒的，让你远离感冒咳嗽的困扰，保持身体的健康。刷洗干净的生姜，我们切这个比较老的部位，给它切个5-6片就够了。切好，将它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煲2-3瓣的大蒜。大蒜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一类调味食物，它主要的作用就是调味。大蒜还是一款重要的中药材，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大蒜它也是咳嗽的克星。大蒜能够抗衰老、抗氧化，降低肠道感染性疾病发生。大蒜中含有大量的大蒜素，而大蒜素具有抗衰老、抗氧化作用，对许多肠道病菌都有很强的杀灭和抑制作用。适当的吃一些大蒜，能够补充大蒜素，能够很好的为我们的肠道降低感染性疾病的发生率。治疗感冒，它也是一把好手。用大蒜切薄片，然后上锅蒸，用来治疗咳嗽，那可是特别好的，尤其是治疗小儿百日咳。如果家中有小孩咳嗽，可以把蒜捣成蒜泥，加点冰糖，加点清水，给它蒸10分钟，给孩子喝，效果真的非常的显著。大蒜的话，要控制好量，不需要太多，每次大约3瓣到5瓣之间。我们先把这个大蒜皮剥干净，然后把大蒜籽给它切成薄片，切好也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新鲜的橘子。橘子是我们生活中常吃的水果，它不仅味道鲜美、酸甜可口，而且富含维生素 C， 有助于提高免疫力。然而在享受橘子的美味时，很多人却忽略了一个宝贝的部分，那就是橘子皮。橘子皮是一种被低估的天然药材，它具有许多医学价值，特别是在改善呼吸系统健康方面有着惊人的效果。
橘子皮含有保健潜力，令人惊讶。首先，它对呼吸道有显著的益处。橘子皮富含精油和天然的化合物，如亚硝酸盐，对于润肺、止咳、化痰有积极的作用。橘子皮中的精油含有天然抗氧化物质，如陈皮苷，这些物质有助于保护肺部免受有害自由基的伤害，从而促进呼吸道的健康。橘子皮泡水喝，能够滋润肺部，减轻干咳和喉咙不舒服等。橘子皮中的亚硝酸盐在人体内转化为一种亚硝酸氧的物质，它有镇咳的作用，有效地减轻咳嗽症状。亚硝酸氧还有助于疏通呼吸道，帮助排出痰液，从而减轻呼吸不畅的感觉。所以喝完橘子皮泡水后，瞬间就会感觉喉咙非常的舒服，呼吸也非常的顺畅啦。橘子的话，先清洗干净表皮，然后剥除果肉，直接用刀把橘子皮切成像这样的条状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再来清洗1克香菜。香菜是一种香料，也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每个市场超市都能买到。香菜不仅能为我们的菜肴增添一抹清新的绿色，更重要的是它拥有着惊人的健康益处。吃香菜就像给身体送去了一剂温和有效的天然青霉素，能够帮助我们驱寒、驱走肺热，缓解咳嗽，让身体更舒服。用香菜煮水喝，能够有效的镇咳祛痰，还能够预防感冒，驱除寒气，所以吃香菜对于感冒咳嗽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香菜清洗干净就可以了，然后把全部准备好的食材依次放入一个大一点的碗中，再加入1小块的冰糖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扣盖给它蒸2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把它端出来，要趁热饮用，效果会非常的好。不管是老人、孩子还是我们都可以喝。如果是咳嗽咳得上气不接下气，有痰又咳不出来，在喉咙里面感觉连在一起一样，总是咳不出，很难受，气也不顺，那么你赶紧做1碗来喝，能够让你快速止咳，喝上1口下去，呼吸道立马就顺畅舒服啦，效果立竿见影。喜欢的朋友要收藏起来哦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